好，接下来关心天气了。我们先来看到台风的动态啊。杜苏芮台风呢，它目前所在的位置是在鄂伦比的东南东方大约1550公里的海面上，持续呢是朝着西北西转西的方向来移动前进。那么不排除它接下来呢会继续的来增强，有机会来到中台甚至是强台等级，而且对于台湾的威胁的几率是越来越高了。到了周日将会是关键的时间点。那么明天还有接下来的雨会怎么下呢？我们来看到了，其实明天太平洋高压是增强的，所以各地的降雨的范围是缩小了一些些哦。那么到了周一呢，也是一样，降雨的状况是比较趋缓。只不过周二开始呢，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包含整个东半部地区都要留意呢，会有比较明显的风雨喽。为您整理气象小叮咛了。明天整体而言呢，天气状况呢是比较稳定一些，因为是高压增强，但是山区还是要防范雨势。到了周一呢，东部会有短暂的降雨，周二开始呢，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特别要提醒东半部地区要防范比较大一点的雨势了。那么以上天气资讯提供你做参考。嗨，我是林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吧。